那我们真是绝配，这就绝配了。我也是动手的，看来我们挺有缘的。你也是画画的，动手术刀的。要不要尝尝我这个？想吃吗？给你买，等我啊。姑娘，你是第一次来这里的吧？那你要不要买一顶鲜花头环啊？在我们当地啊，花环代表着好运，你戴上它，很快就要有好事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那我要两个。好好，好事成双嘛。我来买吧。鲜花送佳人，希望小生可以成为姑娘的良缘。兄台初次见面，这样不太好吧？有缘千里来相会，小生觉着姑娘甚是面熟，想来或许是上辈子我们见过。兄弟，你这词儿一套一套的，你做编剧的吧？小生平时会写写文，哎，不知姑娘是做什么的？平时是画画的。那我们真是绝配。这就绝配了？我也是动手的，看来我们挺有缘的。你也是画画的？动手术刀的。给你买的，吃吧。你怎么才回来呀？那人很多。那你先尝尝。那你喂我。好。啊。小生告辞。哎，你等等。这个良缘呢已经有证据了，希望你下一个能成功。我真是一会儿没看见你，你就在这儿招蜂引蝶，你还笑。我这离开一会儿，你就跟别人绝配了。我魅力四射，你没办法。那我也魅力四射，怎么就有人不甘心千里迢迢跑过来找我了？我们不一样，白琪家，你可是答应过我的，做我的男朋友呢就要成婚定性，洁身自好，怎么着？你不愿意啊？那你是我的女朋友，我是不是就可以不用对你洁身自好了？